要给我。再大一点吗？要大一点。慢慢的啦，所以下去。耳朵。超厉害的，谁可是厉害？有你要给我。再大一点吗？要大一点。慢慢的啦，所以下去。呼吸，还是没起来。所以这样就太多，他在出事不关你的事哦。他不会出事，他嘴巴里有洞。